做影像的我，喜欢拍照，把我所见到的、所拍到的，分享给更多的人。无人机翔 SG 九零七 Max 带给我新的视觉体验，三轴机械云台稳定拍摄，让我更好的发挥灵感。跟随自己的节奏，真正去享受这个过程。 在旅行感受到的东西，对于自己的创作有很大的帮助。这一切对我来说，可以算是一个很好的回忆吧。承载着我所有梦想，就像一个日记一样，去分享给大家。